3月1日下午，江苏阜宁等地因受较强冷空气影响，突发雷雨大风天气，11级大风突袭阜宁，一酒店顶部的吊塔突然倒塌，当时吊塔正在作业，事故致使1人当场死亡。据最新消息，目前大风已造成江苏2人死亡，22人受伤。小编提醒大家，雷雨天气要提前做好防风、防雷电安全措施。我的妈！我